大家好，我是小野。今天呢，咱们来这个旁边这个鱼塘钓几条鱼，因为明天过节啊，过节呢要吃点鱼，然后好久没有吃鱼了。这里面还养了一个鸭子的。好呀！上！哇！喂！我发现杆子会断了。哎，你发现丢了。喂，我多多一些。你弄，喂。哎呀，咱们的第一尾鱼，哇，巴掌大呀，呵呵，不错不错。这个鱼塘钓鱼就是快呀，哇，第一条挺大的。钓鱼，哇，收飞呀，收飞，2条。哎呦！哎，对，哎，看看他，哎，别拍了，拍了，等下杆子断掉了。哎，那跟那个说了。喂，哎，完了，打嚟呀，都打嚟呀，見你黑喎。嚟，做乜你做乜啊？哎，講嚟聽下。4、5条了，这条比较小，这条小的就把它放了吧，太小。臭屁啊！臭屁啊！臭屁！你睇我臭屁啊！啊，咁唔晒喎！啊，煩啫你！喂！喂！喂，攞住喎！我有冇打住啊？對啦，哎嗱，再放下你，哎，那手再放下你。喂！我ăn gục tắm cái nó chỉ tao đâu à? Nó này. Nó mẹ chơi làm mẹ nhờ.现在咱们钓了4条鱼，这条属最大的了。现在天黑了，咱们就不钓了，回家去了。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走。